随着显卡价格降低，供货情况恢复，想必不少的玩家又在为装配新主机做打算了。而且于此，各大厂商也是公布了不少新品，其中就包含了全新的显卡、电源和内存等。那么接下来就请跟着超级客来看看本周又有哪些新品是大家买不起但看得起的呢？首先是显卡方面，具有国外七彩虹之称的 EVGA 正式向玩家们公布了旗下的终极卡簧 GeForce RTX 3090 Ti Kingpin Hybrid。据悉，和公版显卡一样，其仍然采用的是三星8纳米制程工艺，基于了完整的 GA102350 核心打造，用10752个扩大核心和112个光栅单元，配备了 24GB 的 GDDR6X 显存，显存位宽为 384bit。 但由于该卡是与超频高手 Vince Lachido 联合定制，并面向于超频硬核玩家，所以其最高频率来到了1950兆赫兹，并采用了单风扇加360水冷的混合式散热模组。而为了显示温度、频率等实时信息，其还配备了一块 OLED 监视屏。然而最为不同的是，该卡的供电接口为双12pin，理论供电可以达到1200瓦，而要想使用的话，则需要转6个8pin供电接口，妥妥的电脑虎配置。目前该卡的国外售价为2500美元，约合人民币16763元。但会随卡附赠1600瓦的 Supernova 金牌电源一个，所以买得起的玩家最近可以留意一下。然后是 CPU 方面，目前英特尔14代酷睿移动端的规格得到了 Eagle Slab 的泄露，不过提醒大家，泄露阶段仅供参考，还是要以官方公布的内容为准。根据 Eagle Slab 的泄露表示，14代酷睿移动端的核心代号为 Media Lake， 将首次应用多重小核心设计，由 CPU 核心、GPU 核心和 IO 核心组成，其中 CPU 核心将启用英特尔4制程，也就是7纳米，而 GPU 核心将采用台积电3纳米制程工艺。除此之外， Eagle Slab 还表示，14代酷睿移动端仍将会拥有 UPH 三大系列，其中 P 和 H 系列最多14个核心，而 U 系列则是最多12个核心，但他们的 GPU 核显部分都将从 XELP 架构升级为 XELPG 架构，执行单元数量也将从96个增加到128个，以此来确保更强的图形性能。然而更特别的是，除了沿用 P 核加 E 核的大小核设计外，其还将引入小小核设计，并单独集成在 IO 核心内，负责待机、休眠等低功耗状态下的管理调度，从而让 P 核和 E 核可以彻底关闭。当然以上内容均来自 XLab 的泄露消息，并不能保证100%的正确性，仅供参考。接着是电源方面，目前 Thermaltake 推出了旗下全新的 Tough Power PF1 系列电源，包含了1050瓦和1200瓦两款规格，均是通过了 80+ 白金认证，并享有10年质保。而其的最大特色就是拥有小巧的尺寸，长宽高仅为150毫米×86毫米×140毫米，不仅安装方面还可以为玩家提供充足的离线空间。除此之外，这款电源还配备了智能型温控装置，当电源负载不超过 30% 时，风扇就不会启动，从而最大限度地降低风扇噪音。目前该电源1050瓦规格的售价为1799元，1200瓦规格的售价为1999元。对此感兴趣的玩家不妨入手试一试。最后则是掌机方面，目前 GBD 官宣了旗下新款的 WinMax 2掌上游戏本，拥有英特尔和 AMD 两个版本，其中英特尔版本搭载的是12代酷睿 i7-1260P， 为12核心16线程设计，核显部分为英特尔 Iris Xe， 拥有96个 EU 执行单元和768个流处理器。至于 AMD 版本则搭载的是锐龙7-6800U， 为8核心16线程设计，核显部分为 RDNR 架构的 Radeon 680M， 拥有12CU 计算单元和768个流处理器。而在屏幕方面，其配备了一块 10.1 英寸的超窄边框原生横屏，默认分辨率为 1920×1200， 最大分辨率可达 2560×1600。而作为掌上游戏本， WinMax 2除了采用标准的键盘布局以外，手柄部分还首次引入了霍尔摇杆以及线性扳机，并支持了双振动马达、三轴重力感应和三轴陀螺仪、六轴设计等等。至于接口方面，则是标准的笔记本配置。目前 WinMax 2已经开启了众筹，具体售价如下，对此有需求的玩家可以详细了解一下哦。好了，以上就是本期产品资讯的全部内容了，不知道哪款产品比较符合你的胃口呢？欢迎在评论区或弹幕上留言哦。那如果还想了解更多硬件相关的消息和科普知识，记得关注超级课。我是李翔，我们下期再见。